China has kicked off a key event on the country's political calendar, the annual sessions of China's top legislature and National Political Advisory Body, also known as the Two Sessions. A government work report was submitted Wednesday to the National Legislature for deliberation. Some of the national lawmakers and political advisors have offered their insights on the nation's commitment to achieving its growth target while advancing high-quality development. 创新是这次政府工作报告的重要的一个高频词，令人印象特别深刻。这个报告也强调要坚持创新引领发展，并做出了一系列的重大的部署，这必将全面加快我国现代化产业体系建设步伐。改革是一个高频词，这个改革不光是体制的改革，是制度的改革，是我们做事的方法的改革，是我们提升经济生产力的改革。5%这样的一个目标，最大的底气还是来自于我们国家发展的这个制度优势，特别是治理效能，包括一系列的这个宏观经济政策。高质量发展在经济领域核心的就是体现我们的全要生产率的提升，要加快发展新质生产力，为高质量发展注入新的动力。将来各个行业都会越来越离不开人工智能的这个推广、使用和融合。我觉得这也是一个今年政府工作报告要明确提出来的，广泛推动人工智能加行动。我想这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意义所在。“十四五”我们绿色转型可以取得了非常大的进步。我们未来说达到新质生产力、达到绿色生产力很重要。说绿色转型，一个本身所有的电力本身就要升级成为绿色转型，还有其他产业都要绿电加进行融合。就是加高质量的发展，一定要坚持发展实体经济，尤其是先进制造业，因地制宜的培育和发展新质生产力。我们国家在科技创新方面的投入和成果十分显著，正在不断地推动产业升级和结构优化。中国的创新能力正在转化为实际的生产力，为我们国家的经济高质量发展注入了新的动力。